好，另外一个最新画面来关心，民进党台北市长参选人苏贞昌昨天晚间出席了扶轮会的一个活动。那么原来苏贞昌他也是扶轮社的资深会员，而且他还自己爆料哦，说他有一个小名，就跟他的竞选口号一样，就是希望。市长好。你也粉丝的大，民进党台北市长参选人苏贞昌参加扶轮社活动，社友们好热情。因为苏贞昌不是选举才来拜票，他本身就是扶轮社的社友。我这不是临时参加，是真真正正有交易，继续十四年啊，用我名来扶轮社的立碑叫做好。Your time bring hope. 我要选台北市长，我的 slogan 就是台北超越台北。啊，若要用阮社会来讲，足简单，就是 Your time bring hope for Taipei City。社友们都知道，苏贞昌在扶轮社的昵称叫做 Hope， 中文的意思是希望。而扶轮社曾经主打一句口号 Rotary Bring Hope， 扶轮社带来希望。苏贞昌也在这句口号里头做文章。很多事情冥冥中自有天数，很多事情在取名字的时候，尤其是自己可能就已经下定了决心，那我一定要努力的做。苏贞昌不只要为自己带来希望，站上台身旁要选议员的小鸡们统统靠过来，苏贞昌也一一介绍给扶轮社友，一并拉台。民视选举的宋宏玲台北报道。